这趟咱们要倒着倒啊，名气虽然多，可风险也大，想要全身而退难呢。三爷，咱到嘴鸭子不能让他飞了呀，只要你一句话，刀山火海我都去。要不说这年轻人就是冲动，我说不去了吗？啊，去，肯定是要去的。但是，就咱们三个人，那下去也是凶多吉少，所以现在当务之急是召集人手。三叔，你有合适的人选？嗯。哎，这位啊。是我长沙的朋友介绍来，姓张，你们管人叫小哥就行了。三叔，这小子什么来头，跟个闷油瓶似的。我也不知道，不过你可以放心啊，你看那手，手指七长，力量极大，可以轻易破解墓穴中的细小器官，找他去没错。三爷，这小哥虽然厉害，可咱毕竟只多了一个人。这对了，我有个合适的人选。我有一个高中同学 ，H 姓小鲜肉，他精通电脑，肯定对我们有很大帮助。我刚联系他过来了，要不你们一块看看？我就是你们的 H 型小鲜肉海啸，大家跟着我一起嗨起来！我不喜欢这人，太吵了。对不起啊，小三爷，让他娘的狗带了。这是我是陈文锦的侄女，婶婶叫我来帮你们。我叫程程程，我是一个傻白甜，大家是不是觉得我很可爱呢？你们叫我仙女程程就好了。嗯，你们怎么都不说话呢？你这儿有没有好吃的呢？你这有没有好吃的？这里会不会有什么好吃的？你的帽子里是不是藏了好吃的？啊，小光头，嗯，什么都没有啊！哎呀，我不，我要吃泡面！我啊！犯不上为那几个人置气啊！哎，我看这小哥身手不错呀，就咱几个去应该也够。哎，咱要是把里面的名气都倒腾出来，啊，可够他娘的吃一辈子了啊！等一下，你们要把里面的东西卖钱？这当然了，咱不卖钱，咱倒倒干嘛去啊？啊，三叔，你骗我！原来咱们这趟不是护宝，是盗宝，里面的东西都是文物，都要上交给国家呀。哎呦，三爷三爷，哎，咱冲动了啊！咱要把这个小三爷杀了，这不管怎么倒啊！哎呀！哎呦，这动物没了，他这个有影响吗？来，你手上啥？